你这怎么刚开始就上鱼嘞8个小时60块钱，我只等了3个小时。3个小时要是60，你是人少啊？人少还是讲讲呗？今天试一下，看老板60块钱8个小时，我们只能钓3个小时，让它便宜点，它还不便宜。我看今天能不能够钓几条回本。这里面花口鱼应该比较多，我估计有回锅鱼啊，有点泡不球啊。这个是很好，钓黑坑用的。平常没有看到我钓黑坑，因为你不跟我给钱的。天气有点闷，再给你给上。钓的人比较少啊，我就想去这个，这个让它泡发一下。它这里好像是每周放的鱼，我们今天就钓到4亩的样子。它这个熬一样慢慢下。等下我们加点胡志强的投机搞的药酒，太阳搞的药酒，还可以的。专门钓黑坑的这个是我，不是你。你知道怎么选位置吗？你看这里好多鱼泡泡。就这里吗1.2斤，4亩多大。饵料这个样子就发的差不多了啊。但是我们这个饵料必须要把它揉打一下，不然它在水下它会有抗浮的那种颗粒，那样是不行的。钓鲫鱼的话是不行的，很容易弄沉。你这怎么刚开始就上鱼嘞刚下去吧，刚第一竿，我感觉都还没准备好，这就开始了。好别更大了，好鱼太多了，到时候烧死。这是什么鱼？黄尾，这是黄尾布鱼的一种，尾巴是黄的，嘴巴朝下长的，下面小白条太多了啊，别上，反正到黑坑来都不坑。看这个鱼，我的饵还没有到，它就会来，这下不起。我觉得我还是钓些小鱼吧。太小了，这不和昨天一样的。小杂鱼太多了啊，我们换只大点的钓，避开水面上的那些小杂鱼，看有没有效果。今天的第一尾吗？又上去了，开始挂着下钩。看老板喷子，哎，这是看我碰到了，把它勾死了。哎，大树搞的合适，为我们搞的合适的。